在一个月黑风高的晚上，一家人吃完晚饭，收拾好家务之后，小郑便回到屋里，躺床上开始看电视。看着看着，门外突然传来了一阵咚咚咚的敲门声。小郑觉得很奇怪，这深更半夜的家人都睡下来，会是谁在敲门呢？就在小郑打算起身开门看看的时候，转念一想，可能是爷爷的半夜起来的声音。小郑的爷爷在几年前双眼失明了，老人家平时走路的时候主要靠着一根木棍来探路，拐棍敲在地上的声音就会很像敲门的咚咚声。想到这里，小郑也没太在意。但是几天之后，小郑发现不对劲儿了，这个声音好像出现的越来越频繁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新朋友可以加个关注，长按点赞，我们接着看。小郑的娘家在福建闽侯县石阳村，这个小村子四面环山，景色也算得上是山清水秀。小郑家的房子是一座背靠大山而建的老宅，虽然有点简陋，但是也没有什么问题。这里还有他很多美好的童年回忆，祖辈3代人在这里住得也很惬意。后来小郑远嫁到福州之后，回来家住的时间就很少了，这次也是抽空回来家看看，住上几天，无意间才发现了这个问题。据小郑说，刚开始以为是爷爷拐棍的声音，所以并没有在意，但是后来这种咚咚咚的敲门声一晚上会出现10几次，这才再次引起了他的注意。要说那是爷爷拐棍的声音吧，那也不太现实。虽然小郑爷爷年纪大了，但是身子骨还是比较硬朗，不会这么频繁的起夜。而且小郑的爷爷是个特别在乎家人感受的人，就算是半夜起来，肯定也会尽量轻手轻脚的，不会打扰家人休息。后来小郑私底下一问才知，他的爷爷半夜从来没有起来过。爷爷的回答让小郑瞬间起了一身鸡皮疙瘩，直接给家里人说的话又怕吓到家人，于是小郑就打算先把这个声音录下来，找个合适的机会再给家里人说。接下来到了晚上，家人都去休息了之后，小郑就坐在屋里开着电视，心思却一点没在电视内容上。过了一会儿，那咚咚咚的敲门声果然又响起来了。小郑赶紧拿起录音机，悄悄地站在门口，打开录音功能。这一录不要紧，接下来发生的怪事让小郑又冒了一身的冷汗。明明是听起来很大的敲门声，怎么录音机录下来的一点声音都没有呢？后来小郑又尝试了几次，还是什么声音都录不到。看到这里，肯定有朋友和我想的一样，这个小郑是不是出现幻听了呀？就当小郑在怀疑自己可能是由于过度紧张导致幻听的时候，爷爷的一番话让他确认了那不是幻觉。就在一天早上吃饭的时候，小郑的爷爷突然提起来说，最近他晚上总能听到一阵怪声，听起来像是敲门的那种咚咚咚的声音，但是又不知道是哪里发出来的。小郑一听，这和自己听到的基本是一致的。小郑的父亲听了之后，先是不相信，还说老人家是不是糊涂了。过了没几天，他也不得不信了，因为咚咚咚的声音不光是晚上才有，白天也开始出现了，出现的时间和地点也都不固定，有时候是早上8、9点，下午的2、3点，或者晚上8、9点以后，甚至凌晨2、3点也会响。每次响的时间也不长，最短的话也就不到1分钟。有时候好像在厨房，有的时候又好像从客厅传出来的。每次声音一响起来，小郑全家人都开始循着响声到处找，但是每次都变化莫测。小郑发现，好像大多数是从厨房传到客厅的，可就算把厨房翻了个遍，也找不到任何可疑的东西。这好端端的家里突然遭遇这种事儿，搁谁身上估计都会害怕。过了没几天，又发生了一件更让小郑一家害怕的事情，那就是原本好好的狗突然死掉了。狗的听力比人要好很多，平时在每次怪声响之前，小郑家的狗都会提前预警的叫2声，可是好端端的狗怎么就离奇死掉了呢？刚开始村里人也不相信有这怪事，于是都跑来想探个究竟，结果都能听到那个声音，像是拿着拐棍杵在地上的声音一样。有不少热心的村民自发的在小郑家轮流看守，但是依旧没有任何结果。这找不到问题的来源，大家肯定就会想到小郑家的老宅子是不是招惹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。毕竟在这个偏僻的小山村里，碰到无法解释的怪事，大多数人都会往这方面想。
而且这个诡异的怪声每天都会出现，关于鬼怪的传言也越来越多。小郑一家人也是越想越怕，虽然知道鬼神什么的肯定都是不存在的，但是为了求个安心，小郑的父亲不得不买来香火纸钱，祈求老天爷保佑，还请了大神来家里做法，结果是没有一点作用。后来当地记者了解到了情况之后，帮忙找了地质学家来看，根据小郑一家人的描述，专家猜想可能是地下水流的声音。之前在重庆有一个农户家里就出现过类似的情况，当时在房子下面的土层中有一些空洞存在，地下水在流过空洞的时候会产生响声，经过土壤传播出来的声音就是神秘的咕咚咕咚的声音。为了验证这个想法，记者又请来了福建地质研究院的工程师来对小郑家的地质进行勘察。但是经过考察之后，专家表示郑家老宅周围的土壤属于粘性土，地下水在这里是缓慢渗透的，不像是石灰岩的地区，既不会产生水流，也不会有空洞的形成。那么之前的猜想就被完全推翻了。当专家再次对郑家老宅和周围环境观察之后，猛然发现这可能和地形有关。首先是房子正面没有任何遮挡，然后背面靠着大山，如果在山谷里或者山体中有什么响声的话，那就会形成一个类似回音的效果。声音从声源发出后，经过不同介质传播，可能会发生变声和变调，再从两侧的墙面反射到客厅的位置，这也就形成了大家所听到的声音，咚咚咚的敲门声。正是山体和老宅的特殊地理位置导致形成的一个复杂的过程。如果单从声音上去判断的话，很难找到这个声源的位置，而且这个响声也没有任何规律，所以具体来源还需要进一步的考察。可能还有朋友想到一个问题，为什么这个声音会录不到呢？因为有些声源距离比较远，而录音设备的灵敏度也不高，对于反射出来的回音，我们人耳听得很清楚，但是设备是无法记录的。专家还分析了狗的死亡和这个响声应该没什么关系，可能只是巧合。这个解释有点勉强，说了跟没说差不多。但是后来的小郑一家人已经慢慢的消除了心里的恐惧，也没有太在意这个事情了，生活也恢复了往常的平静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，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我是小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